好，大家好，我是刘丽。然后我们要做共笔时间轴，那这是什么呢？就是因为常常事情打一打找来龙去脉很多，然后可是我们常要整理时间轴，但是自己做又很累，然后想要找大家一起写，但是找一起写的时候，我们常常变成这样子。哎，这个时间轴发生过去，我们大大小小纸大家都写了很多不同事件，然后看起来很杂乱，很难处理。但是这个工作又很重要，因为什么呢？你可以建立彼此一些共同认知，你觉得这个时间在历史的长河上，这个时间发生了什么事情都可以，重要事情都贴上来。但是这样子实在太没效率了，然后又很难整理，所以想要做一个比较直觉化的共笔的实物，像那个便利贴一样贴上去，而且它可以建立一个多轴功能。那现在有的东西，而且它我们常常填时间轴最麻烦，就时间刻度不会自己调整，然后非常难用，所以我们想要做一个比较容易的版本。那现在有 TimeLine.js 像这种容易够大家去看过的话，那但它主要是呈现事件为主，可是我们想要做的是呈现那个时间轴，还有上面很多事件为的关系。然后大概过去的输入也都只是用 Google Spreadsheet 当后台，然后只要 key 进去之后，然后就跑到前端，可是这样很不直觉化，因为大家有看到表格头就晕了，就觉得妈呀，哇，原来爆账一样。然后，我们另外找的其实有那个 BISS 手上讲小小的一个的这个语言，然后程式技术。那本人身为麻瓜，就是需要一些 JavaScript 的朋友协助。然后我们现在已经有初步的东西，我先跳过来。就是我们现在初步的东西长这样子，所以我们可以已经有初步的时间轴，这样可以确认啦。然后可以直接在这边按新增。就是用那个，就是我们就同分一题来当个时间轴 model。我们这边就比如说3月24号大法官要进行延迟辩论事件，那我们就可以在这边新增一个就时间轴。那现在很多功能还关着，因为时间轴很长很长，所以收它的时候挤在一起。那对不起，往下拉，像看我们的时间轴在下面，就2016年12月，跟去年的时候11月发生很多事情，然后我们立法院12月前也发生很多事情。然后我们到3月的时候就会发生我刚刚加入的大法官的事件的部分。好像也跑出来，糟糕。24号在后面，在这边。那如大家所见，现在的那个界面还很 prototype， 所以我们需要找人来。谢谢。